首先，阮就要用感恩、用娱乐的心来唱头一首的诗歌。主踮我心内，无惊吓自在。阮本来有安排一位同工要甲咱做伙分享，这位同工又非常的少年，总是当阮拜五伫咧彩排的时，伊紧张甲怎啊哭出来，伊甲我讲吼，伊足紧张的，伊嘛足惊，伊讲伊将来毋捌面对场面遮尔大，伊讲吼，伊需要过一段时间的磨练，望讲下摆有机会互伊做真好的分享。我甲伊讲，今日上少你嘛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伊讲吼，试试看啊。好，要甲咱介绍的，就是叫做郑丽云她非常的少年，伊是七年级生吼。但是伊毋是上少年的哦，我内面还佫有较少年的。这就是响应真正兄弟姊妹对我的期待，讲西罗亚诗班吼爱年轻化，无咱拢老酷酷嘛吼，所以这就是阮咧拍拼这个目标。所以现在我特别来请郑丽云伊甲咱讲，伊来到西罗亚诗班，伊的感觉甲伊的体会郑丽云倒一个恁讲约会着就这了，足少年的对无郑丽云免紧张好来。我在西罗亚诗班，这里面有很深的体会。这里面的每个团员，他们都会互相关怀、互相帮助。这个团体也是一个上帝所差派的团体，
更重要的是，这里面的每一个团员，每个人都很有爱心。这就是主所甲阮教示的，伫圣经甲咱讲，恁都爱相疼，亲像我捌疼恁，讲这是命令。咱的主搁伫圣经甲咱讲，恁中间若互相相疼，安尼正人就要伫人的面前认出你是我的学生。所以各位兄弟姊妹，咱拢都爱相亲相爱。丽云甲我讲伊的厝内面所有人拢是佛教徒，尤其是伊的爸爸跟妈妈非常虔诚，足虔诚的佛教徒。所以当丽云伊接触到基督教了后，伊讲因厝内面人互伊足侪的压力，足侪的意见，所以丽云一直拢无受洗来归入主名。总是最近我发现丽云伊开始咧改变。因为伊除了参加西罗亚诗班以外，伊阁有伫另外一间教会参加一个诗班，每一个主日伊拢有侍奉。所以我甲讲你要受洗未？伊讲最近可能会受洗，咱听话伊安怎讲来。在这个诗班里面，每个团员都为我祷告。每个礼拜五，牧师都到我们团里面带我们灵修，让我们的灵命有增长。我对上帝的渴慕也越来越深，我不久将会受洗。哇，你受洗这是一件非常欢喜的事，因为圣经甲咱讲，
伫地面上，只要有一人得救受洗，伫天顶所有的天使拢要为伊来庆祝。咱大家为伊代祷，互伊赶紧来锁匙，甲咱同行这条道路。我相信继续我们唱这两首的诗歌，对你的帮助嘛非常的大。那落云雾溪水，一枝草一点露。
上帝话照顾，专心我可不免烦恼，天无绝人的路。好啊，伫咧另外一位同工分享进前，咱来先来进行一个叫做新歌发表会。啊，新歌的意思就是讲，拢毋捌唱过，嘛拢毋捌听过，吼，咱来听看卖咧。新歌发表会，这条歌叫做《西罗亚之歌》，西罗亚之歌。我。
恁的普法声就是我的鼓励，谢谢。啊，亲爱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啊，今早起我甲咱分享的吼，毋是讲主伫我，还是伫阮团员中间，伫阮的心中有甚物款大的新热技术的见证吼。我就是要来分享一下啊，为西罗亚写这首西罗亚之歌的心情分享啦吼。啊，大先我要感谢朱老师甲阮的团长甲阮的陈东华副团长吼，因同意将这首歌当作阮西罗亚的团歌啦。大家讲好毋好？好吼。啊，其实西罗亚成立已经，若咱台湾会算23岁，啊，足会吼算22岁啦吼。啊，伫5、6年前吼，我还做团长的时，我就有一个愿望讲要为西罗亚写一首团歌，但是我想无呢，较想都想无，我到现在嘛还想无。迄个时阵真积极，啊嘛真用心想要甲写，但是吼写无半句出来，所以后来我就甲伊放弃。吼，啊到今年4月吼，有一天的半暝啊，我去工作，啊要转来休困的时，啊坐伫用乌多摆载，啊坐伫乌多摆顶吼，有一个感动过来吼，啊这感动就是讲应该过来写这西罗亚的团歌吼，啊真奇妙。头一个感动，伊互我4句的歌词，就是咱圣经的歌词吼，讲耶稣伊伫生命吼，啊伫遐显出上帝大作为，哇，我真欢喜吼。所以啊，我对安尼阁有信心吼。啊，因为我这3年来吼，每工半暝吼，拢爱去一个客户遐按摩，所以我拢利用每工半暝吼，用乌多摆载咧去，啊，较转来这路中吼。伫遐伫想要用写啥物歌词，真感谢主吼！啊，一工一句2句吼，啊，差1个月，我完整将这歌词甲伊写好势吼。我确信这是圣神的感动甲启示啦吼，而且伊也互我这旋律啊，真紧就写出来吼。当然我有留互朱老师啊修正一下啦吼，但是朱老师嘛真尊重我的智慧财产啦吼。啊，所以我写这个歌，就是愿望讲啊，会当借着这个歌，若要出演唱的时，若有时间，带阮的团员大家唱一下吼，提醒阮团员讲，阮的角色还是讲阮的使命到底是甚物，阮应该用甚物态度来出去唱歌吼，这是真主要的一个目的吼。过来啊，每一摆阮若是受邀请。出演唱时，一定要介绍讲西罗亚的由来，甲即个意义吼。啊，通常引用的就是咱圣经约翰第9章的记载吼。啊，伫遐就讲耶稣医治好青眉目睭快吼。啊，耶稣讲这是要显出上帝大作为。但是每一届我若介绍遮线吼，结束的时我拢做烦恼，人来问我讲：啊，古早耶稣有医治青眉，啊，现在你若无？受耶稣伊治，安尼是要安怎荣耀上帝的名？是安要显出上帝大作为？嘿，我真正我拢有心理准备，毋知要安怎演咧。啊，感谢主吼！啊，我想借着这首的歌词吼，我要真明确讲，虽然阮目睭无受着医治吼，但是阮对上帝听吼，拢无怀疑吼。敢若了伊吼无够约，阮的心确信主的听伫阮的生命中吼，诚侪。阮的愿望，所以我写这首歌第2个目的吼。啊，过来这个目的吼，毋是本来有的啦吼，是临时想到的。我想讲，咱教会即马拢积极，大家用尽脑汁吼，伫准备筹备这100周年的庆祝。我想咱拢是愿望当将上好的献互咱的主啦吼。啊，所以伫遐才会当来见证主的听，甲荣耀伊的名吼。所以我想到遮西罗亚得到上帝听，啊，借着咱兄弟姊妹的支持，成立20多年，西罗亚社嘛是袂使白白的吼，应该伫遐搁较拍拼来做主的工。总是借着要庆祝100周年时，阮西罗亚嘛有一个期待吼，这期待是甚物？我等下才讲啦吼。啊，要讲进前哦，我先问咱讲西罗亚的意义，恁敢知影啥物意义？敢若无啥知，真可惜呢。是啥物意义？
奉差遣吼，几个讲俩吼，这死落遐就是奉差遣啦吼。但我真烦恼讲，这讲到西罗亚吼，就拢当作是双连教会西罗亚诗班的专利啦吼。所以我真无望讲，这西罗亚是干那这诗班的专利。庆祝100周年，我想咱上好回应，就是咱除了身份证的名以外，咱共同有一个天国的名，叫做西罗亚，就是咱每一个人拢愿意伫主面前，奉伊差遣，安尼好毋好？好。阿免。好，阿免吼，安尼为着要鼓励咱大家，咱彼此来鼓励吼。即马西罗亚来唱副歌，我若唱着西罗亚了。恁就大声喊奉差遣，伫主面前宣告讲，咱拢要受主的差遣，好无？啊，喊较大声好，无我目睭无看，爱听声哦吼。带着福音的种子来，东西南北四过去。西罗亚来，无管救恩主的听，西罗亚，无管救恩主的听，无管救恩主的听。好啦，你家己鼓励就好。最后，我要用一首诗歌，就是我的救主降生别离形成。这首诗歌，我有邀请朱安美老师来做女高音的独唱，男高音独唱是由我的团员尤家宏，咱就来做最后一首的诗歌的分享。我
咱这掌声是要互伊鼓励甲祝福，也甲这。